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10题，请听后重复。1. 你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2. 我每天骑自行车去学校。3. 汉字的历史很长。4. 老师，祝您节日快乐。5. 他对自己的工作不太满意。6. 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要结婚了。7. 真抱歉，让你久等了。8. 我的签证已经办好了。9. 请把这个材料复印5份。10. 王校长是个非常幽默的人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11到14题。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好，现在开始第11题。好，现在开始第12题。好，现在开始第13题。
好，现在开始第14题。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